手游酷玩。汤姆猫英雄冲刺，我是星星猴。现在可以看到，这个中国城已经开始陆陆续续的进行一个维修，来保证我们城市的运转，把这些浣熊都赶走。现在我们还是解锁的第3个人物啊，就是汉克，后边还会有金杰跟本等着我们拯救。每一个人物会对应一个比较独立的地图，它会有自己独特的风格啊。现在准备前往中国城，这张图目前感觉还是不错的，而且音乐配的也是恰到好处。起手就是一个冲击波啊，将前面的浣熊全部打倒。喜欢看我们视频的朋友们，请关注手游酷玩，这里可以选择进行穿梭。那么我们就不走了，继续在中国城清理这些浣熊。汉克狗的话，感觉还是比较厉害的，感觉更敏捷一些呀。而且汉克多数是以蓝色为主，之前也是，现在的话还是蓝色战斗服。这里边还有这个中国的这种长龙，属于是长城之上，天空之城啊。而且这个云层它是有这种前后远近中景的感觉，做的还是不错的。虽然这个游戏是即时渲染的，但你可以看到这个人物是有动态阴影的，包括场景都是有阴影，这就说明这个光影效果从之前的黄金跑酷要提升了一档。建模的话，这个多边形要比之前好像强一些，因为之前感觉看的是过于平滑，这代的话稍微更立体一些。但是对于这种扁平化的感觉，我觉得这一代其实不如上一代。黄金跑酷看起来其实更扁平。继续跟随我们的小汉克向前冲，清理这里路上的一切障碍，将浣熊打败，送回老家。这里可以选择穿越，但是我们不走，咱们还是走上边吧。这个浣熊基本上没有任何防御能力啊，这个小浣熊咱们一下就可以把它打倒。然后这边的话，这个大块头目前好像没有出现呢，难道说第3章没有这个大块头吗？好像是，目前没有看到它。之前第2章这个安吉拉图的时候，竟然出现了这个盔甲的大块头，需要3次撞击才可以击败它。现在游戏速度啊大大加强，所以说咱们需要紧急规避啊，一定不要撞到障碍物上。这些浣熊手里什么武器都有，有拿这个棒子，还有这个马桶抽子啊，任何道具都不浪费。也是算是一个比较强的军团。登上绿之翼，咱们跟随汉克一块飞越长城。这个游戏呢，我给出的是5星加评价，整体还是超级不错的，对比黄金跑酷也是有提升，而且地图创意是很好。像这个经典的城镇街道，在这里也进行了一个翻版，就是汤姆的纽约，然后是安吉拉的海滨，还有这是汉克的中国城。这些地图都是我自己起的名字，参考了黄金跑酷。那么本期游戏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